挑选长期伴侣的红旗指标，绝对不要碰，快逃！还有分等级哦。好 ，Let's go。嗨，大家好，欢迎收看 Angel， 我是阿辉。嗨，我是 Alex。就是我们常讲红旗指标嘛，但其实红旗指标也分很多种，有分1级警戒、2级警戒、空袭警报、快逃，找防空洞。对，然后有一些东西其实它不是红旗指标，但是男生会过度的把它放大，有一些现象其实没有这么严重。那我们今天就来讲这个，而且会分 ranking 排行榜。哇，大家都喜欢 ranking 的吗？对，因为你看健身影片也是这样嘛 ，S 级动作嘛，A 级动作、B 级动作，那我们今天也要分嘛。OK， 那我们先从这个1级警报哈。对，1级警报，这个越高级越严重。OK， 那1级警报就是说这是一个需要注意的问题，但是呢没有到地狱婊子的程度了。第一点，性伴侣人数多。哎呦，你说过往的性史啊过于丰富哦。对。啊，这个才1级而已，没有放在 S 级嘛，没有放在空袭警报。我觉得1级跟2级比较接近啊，但是空袭警报就比较绝对不行。对，因为性伴侣人数多，我觉得它也是相对来的啦。哦，你说5个多不多？也不多啊，但跟1个2个比是蛮多的嘛。女生的那个对男朋友、对男性的这个态度，就已经有纤维的变化。我觉得0个、3个以下、5个、10个。15个以上都是不一样的，女生对男生的态度都会变啦。对，因为讲真的，性伴侣人数越多的女生，比如说那种20、30以上，她可能很厌世，比如说啊，男生都是渣男，都跟我上床就好了，他们我只要外表漂亮就好了。或是她可能看得很通透啊，男生就这样玩玩就好，那我也玩玩就好了。那另外一种坏处是，她对于性生活很挑剔，她经验很多了啦，所以她就会比较不容易满足嘛，比较不容易满足啦。因为我们也常讲，如果说今天是个处女，你跟她打炮了，那可能就是你床上表现没有很好，因为她不知道，他们还没开过眼界嘛，她可能也没有觉得说这个问题很大。性伴侣人数多是要注意的地方啦，但是呢，它不是绝对啦，你重点还是要透过这个去观察他的生活方式啦。就是说，他其实也不是乱来，有时候是这样，我们常讲，有时候是女生她其实没有性开放，她就比较单纯，然后看男的眼光比较傻。所以他就真的得去遇到好几个渣男。这个你要说他乱嘛也不能，你只能说他就是在感情这一块比较笨拙一点，或者是有一些是女生缺乏自尊嘛，他就喜欢一个男生，他就是用性去勾引对方。那这个就要把他这个 ranking 往上升了。如果他的生活方式是透过肉体来换爱，那这个生活方式会很危险。对，而且他在关系里面不忠或是出轨的未来发生的几率就会高很多。他可能一个心情不好啊，你讲话不小心太大声啊，他觉得我心里就是自尊受损，然后赶快去勾引其他男生来满足自己的这种价值感。对啊，这就很可怕。所以这一题就是我们放在1级啦，就是有弹性的，但不是绝对啊，不是说啊他已经跟6个人打过炮了。她就一定是一个很糟的女人我觉得这样不行，这样太物化女生了。而且随着年纪增长啦，讲真的嘛，我们都快40了嘛，那我们带的学生大多数也是30岁上下嘛，对啊。如果说你想要这个打炮人数很少的，那你就只能真的要往下找到大学生大学生也不见得因为现代人的性比较开放，对，性开放，所以这个东西就是要注意，但没有绝对不要觉得说女生跟4个5个人打炮就是坏女人。我觉得这样就放的有点大了。好，再来第2个，财务不负责任。哎呦，那这个没有财务规划的概念这个就会，我觉得1级是这样，我们会放在1级，就是说它是个问题，可是可能还在有弹性或是可沟通、可教化的情况下，或是要看背后的原因。对，因为你说这个财务没有做规划，也许他只是没有一个学习的机会，然后或者是你跟他讲之后，他可以意识到这会是一个问题。或者你们要进入长期关系，你在讨论未来，甚至讨论婚姻的时候，他可能原本没有规划，但你一讲，他愿意去做规划，付出努力了。他跟过往的这个遇到的教育机会有关系。那你要分享自己的经验吗？毕竟你也在今年有教化一个没有财务规划的女人。我本来是想说，这样会不小心得罪很多泰国女生跟原住民。我有言论免责权吗？没有吧？你是黑人吗？黑人？你是黑人吗？对啦，你有1/4的奈及利亚血统。对啦，我跟你讲，毕竟在人类大历史里面，这个时间
数字、金钱，这个都是抽象的概念啊。对，我们身为一个人，我们 DNA 是不会认的这些东西，这些都是后天的，后天必须受教育的东西。那过往如果他没有这个教育机会，他的确家庭教育没有，对，然后自己也没有去找书来看的话，很强啊，或是很乐天啊，我赚多少就是花多少啊，很有可能嘛，这个理财观念嘛。那如果你要跟他进入长期关系，你就必须要跟他认真跟他沟通这块东西，而且要观察一阵子，他有没有去改善。比如说他是每个月都在缴卡群，一直在缴卡群，这个很有问题嘛。他的理财，他的这些想法，比如说你教他，带给他这些知识，他有没有认真去学啊？或者是认真思考未来这件事情，如果他有，就可以去往长期的方向走。对，那另外更复杂的就是可能他家里还有背债，那是另外一个问题，债务多少？不是他，但是他家人。那到最后会不会又找到他？他要不要负责去扛这些东西啊？他要扛，如果你跟他结婚，那是不是你也要扛？那你们两个生活品质就下降。对，你们这些东西就是要考量清楚的。所以他把它放在他这个我们今天讲的这个题目里面。因为真的也是有听过学生是帮老婆缴卡群啊。对啊。好，再来，他没有女性朋友。哎呦，他少了这个社交网络的支持，再来没有女性朋友，很可能他跟女生处不好，再来是他可能会拿其他的男性朋友来补。对，所以再加下一个，这两个是同时并存，没有女性朋友或男性朋友过多。那他们通常的理由就是啊，我个性比较像男生啊，所以我从小到大就是跟男生相处比较快乐啊，比较自在啊。跟女生相处女生都一直在讲一些小八卦，我不喜欢。你听到这个感觉很合理。然后对，就纯友谊。对啊，你看啊，那些都是哥们啊。我今天我跟我哥们喝酒啊，我昨天睡我哥们家，你不用太在意。但是呢，我们不能说他们就是有预谋哪一天要出轨，可是某一天，对，就发生了。不然他哥们跟他聊天的时候眼睛发光，他就被吸引到了，然后大家又喝了一点酒，对，所以男性朋友过多这也很危险。然后没有女性朋友，我觉得另外一个问题就是说，没有女性朋友的话，通常他就会很黏你啦。如果他又没有男性朋友过多的问题，他就是单纯朋友少。那就会变成说，你们两个你需要花很多时间跟心力，对，那你就要看你能不能付出这样的时间跟心力去跟他相处啦，对啊，所以这个要去观察。对，因为真的就是有一些话题适合跟男生聊，那女生一样啊，她有一些话题她也是适合跟女生聊，她跟你聊也没有用，你就算你想要给她情绪价值也给不了啊。有好的女生闺蜜很重要，然后这时候你还要再更进一步，你还要去观察她的闺蜜是不是毒闺蜜，还有她喜欢看哪些 YouTube 频道，她看什么频道。这积木可能也要去观察一下。有人看魏老板可以吗？我知道，要看他支持的是金角银角还是魏老板。如果是魏老板的话，可能有一些是偏女权，但是有一些还算在善良风俗的标准里。这一题我保留。这回答暂且保留。那我们跳过，好吧？一级警报就这样，就是性伴侣人数、财务规划，然后再来是这个朋友圈层、男女人数比。再来，他要注意一种，就是如果他很多男生朋友，他跟男生朋友的互动是不是本质上他是那种他想要寻得男生的关注，那种就是他跟男生朋友会这种小打小闹，甚至小暧昧，然后又跟你说，他是哥们而已啊，我们这样很正常啊，勾肩搭背啊或者什么的。但是你感觉，他们互动好像有点在 flirting， 就是他在撩男生这样，对啊，得到男生的关注。即使他跟那男生没有发生关系，但这很有问题，有问题，很有问题。对，好，再来是2级指标，越来越可怕了。2级指标的第一项是这样，它是靠外貌去赚钱的。哎呦，对，它可能是靠 IG， 可能靠 OnlyFans， 或者是什么模特、香槟女郎啊，对，或是这个大男女业务啦。我们讲过这种，你就要注意说，他去展示他的美貌，甚至穿得很性感，比如说 IG 这个洋装照。应该说，纯粹为了赚钱可以啦。他有自觉的，他的目的非常清楚。对，然后再包括他工作上接触的对象，他也有筛选过。他不会说单纯为了说这个摄影师比较有名，他难得要帮我互惠拍，我一定要给他拍啦。那我就去私密1对1嘛，1对1拍照，你放心，我会照顾自己。他宁愿选择这个工作机会，好像是智商的问题。他纯粹就没那么爱这男人，他比较爱自己。他不是真的相信说不会出事，他只是觉得说我有这个机会，女生觉得我有这个机会，我要去争取到。就是他如果重视自己的这个职涯发展，他的职涯发展又是靠美貌换来的，胜过于给你信任感这回事的话，那就是2级警报啦。就是说，也许现在是她男朋友，他爱你，但是你终究是比不过他对自己的工作事业的重视啊。然后还有一个是，如果他这个情色内容是很没有边界，会一直跟别人发生关系的，这也不行啊。那两个都不行啊。但是这个我觉得真的很难
但也没有不行。我有认识就是网红啊，IG 要有一些性感照嘛，但是就是有感觉到他真的会分清楚，然后他真的也是以男朋友为主在男朋友同意许可的状况下去发展自己的工作事业。男生如果经验不够，就会提心吊胆啊，因为如果你只有这个女生，你非常在意她这段关系，那你的价值又再没有那么高的话，你会很担心失去她，就什么都没有。因为你的女朋友一直在 po 辣照，那她的手機一定有超级多那种有钱人约炮啊，或者是说有一天派对要不要来啊，介绍你更多的好机会啊，介绍更多有钱帅哥啊。去电音趴不用钱，去 Water Bomb， 去 Tomorrowland， 男生会出票钱、出酒钱。其实我们不知道责怪女生，因为在这个时代，女性红利要变，其实非常的容易，而且很容易得到好处嘛。假设我兑换角色，我是一个大奶正妹。我当然也是每天都去不同的派对啊，然后出国玩、认识有趣有愿意出钱的男生。我就当时趁年轻，趁我这个外貌价值还可以换东西的时候，尽量换。我不一定要乱做爱，但是我去认识男生，对，挑好的人。而且你不是大奶正妹也没关系，你花钱先自己花一笔就可以成为大奶正妹。那后续再这个长尾效应、长期投资嘛。没错。在第二点，就大家比较常见的啦，就是拜金女啦。Gold digger， 女生会在乎钱是正常的，或者要跟你进入长期关系或进入婚姻，你们谈到钱这个问题，她要一些保障，我觉得她要男人投资，买东西买礼物送她，这都合理。但是你要看她是不是看这个钱大过于你。如果今天金源断了，你们这个感情是不是也断了？蛮常发生的啦。最近就有听一个学生讲嘛，他离婚之后来上课嘛，那会离婚的原因就是因为婚姻后期的1-2年，他工作上比较不顺利，被降职，薪水调降了。那老婆对这件事情就没有很满意，因为变老婆要多出钱，这个婚姻就破裂。女生没有互相，这个不到拜金女的程度了，但是就是在财务这一块是这样啦，你就是要注意说这个女生到底真的在乎钱比较多，还是比较没那么在乎钱，比较在乎感情一点点。她来上课之后，她就遇到一个真正的拜金女，但是我没有跟她讲这个控管的概念，到底是好事坏事呢？这个学生嘛，就要离婚来上课，然后就遇到一个拜金女，但这个拜金女是愿意跟他上床，还要给他情绪价值。因为很多时候你追拜金女，如果你不会追的话，你是花很多钱，你也什么都没有得到，狗包子打狗。那这个情况下，因为他觉得这个女生真的很正，也能给他情绪价值，我们就是跟他讲说，那你自己要这个预算控管的概念了，衡量一下了。他自己也很清楚知道对方就是比较 care 钱了。女生都会要求约会要去哪，吃好的喝好的，甚至要男生要给她生活费啦。但是我们遇过很多高价值的客户嘛，包括这个也是高价值男人。就像你刚刚讲，这些女人本来在市场就有这些行情价，那女生其实要求的是比行情价还低的啦。讲的都很像包养，不是包养，不是包养，全部都是铜臭味啊。没有嘛，要的比较少一点嘛，少一点铜臭味啊。OK， 好，再来下一个，与前任关系密切，这个也是2级指标啦。我们常讲了嘛，就是分手了，你跟前任就是断得干干净净嘛。对不对？自己也是嘛，不要说要求啦，女生本来就该是这样的人啦，还要要求的话，就已经可以直接排除在长期关系的潜在名单了。但是在当代，很多女生就是男女平权之后，这种界限都模糊了嘛。女生都说没有啊，我跟我前男友都是朋友啊，我们都是好朋友啊，然后什么什么的都会联络啊，就朋友啊，分手也可以当朋友啊。你会听到这种很多言论，听到多到你会觉得，真的好像很合理。但这其实完全不合理，而且我觉得越年轻20几岁越没有想那么多，越没有边界感。但其实年纪越大就会知道说，这个就是很没有必要的一件事情。对，但很有可能是前男友也都有一些资源啊，偶尔会给他一些钱。对，更何况是一些比如说二春啊，跟前夫关系密切啦，甚至有小孩啊。那个都会造成你跟他单纯的要维持一段关系的一些问题。对，但那个你也不可能叫他切割嘛。对啊，如果他是有小孩的，那你就是自己要决定说要不要这样的一段关系。对啊，他是不是其他方面好到你可以忽略这些讯号呢？那这些讯号之所以被放到讯号，是因为他提醒你，这个女生她不会在未来继续维持把你当第一顺位，或是把你跟她的关系放第一顺位。对啊，它有太多这些外在的这个干扰因素，而且女生是随时可以变的。今天一个情况改变或者怎么样，她就改变了她对你的爱或是保证。这个东西就要看得很务实啊。外在的这种干扰因素啊、历史啊、纠结啊，越少越单纯，那当然对我们来说是越好嘛。但这个还在2级啊，就是1级、2级都还在这个可以弹性讨论，或至少短期关系自己去选择，或是进短期不要进长期。或者进长期前，你要把这些东西全部都理清楚，有机会变好的。那再来是空袭警报，连短期都不要的。伍佰老师请。
就是我们建议，如果你发现有这些征兆了，就可以直接不要再继续往来下去了。好，第一次见面不要再继续泡了啦，连短期都不行。对，前面是长期要慎重考虑，短期还 OK， 然后现在这个是连短期都不要。对，就可能很难改啊。对啊，第一个就是第一次见面就帮你口交的女生，这样很多女生。没有啦，很多时候第一次你干嘛结巴？很多时候第一次见面就上床，女生有时候是好女人啊。我觉得这个还好，有时候就激情啊。对，我觉得这个还好。有时候女生就很单纯，她就喜欢你，然后你又很会泡妞的情况下，她就我讲的情况是两种了。你讲的是你真的太帅，女生情不自禁，第一次见面马上帮你口交。第二种情况是女生她是善于用性操控，用性当筹码来操控男生的女人。对啊。我讲的是这种情况了。OK， 擅长用性啊、美色诱惑啊，来换取他想要的东西啊。然后什么，你如果不顺他意，他就说老娘要出去野。哎呦，这种以毒攻毒、以暴制暴的思维。再来讲一个是精神不稳定啊，就是情绪上有问题的，不管她多漂亮。对，因为这种真的很可怕啊。说进入关系前切断联络都还好，你进入关系后要切断联络都很麻烦的。对啊，恐怖情人啊，他就是会跑去你家堵你的啊，跑去你上班的地方闹啊。然后会时刻监控你的行踪啊，然后你的 APP 要下载那个定位 App，对，他随时知道你在哪里，很可怕。然后会偷翻你的东西，偷翻你的手机，完全精神控制啊。其实我们最近好多客户就是发生很多事，遇到一些客户他就讲以前的发生的事情嘛，一个很夸张被那女生搞到要逃出国，逃去美国躲，因为那个女生太可怕了。女生说自己有什么情绪疾病，那其实可能也是演的啦，为了去情勒这个男生，这个也有。通常这种的女生呢，你刚开始认识的时候，第一印象你会就觉得，这女生很好，很甜，然后很会讲话，很会给情绪价值，他们也情绪很外放，对他们也很懂男生，然后知道怎么撩你。那他们在讲这个过往发生的事情，他们都会讲说啊，都会讲的好像很有 sense 啊，说啊这是我错，或者是啊我是遇到不好的人，然后导致我现在这样。殊不知，当这个暴风雨来的时候，格外可怕。还是看他的行为啦，就是看他的言行嘛。有一些会自己讲，我在吃忧郁症药。有一些比较会装的话，你就要去观察他的反差，就是他好的时候跟坏的时候的反差。对，他们我讲到其他人的时候的反差，他们超级会编故事的。对，超级会编故事的。好，再来是成瘾，任何形式的成瘾啊，那毒品嘛、酒嘛，跟这个其他延伸，比如说拼命玩游戏。这个也是嘛，就是任何那种太超过，他已经没有办法自律或克制的东西，而且是你也知道这是不好的习惯的啦，因为这种可能某些时候就会毁了你们两个人的生活嘛，因为他不能控制啊。对，还有性上瘾也是啊，性成瘾也是啊，他不能放过任何打炮的机会。这个人好熟悉，这个歌星好熟悉，是谁呢？自己。好，下一个受害者心态啊，我们以前很常讲一个受害者心态啦，我们是宣扬男生不要这种心态。那如果你遇到一个女生也是这种受害者心态的话，你也要注意啦。其实不管不止女友，你交朋友也要注意对方有没有受害者心态，很爱抱怨的。一直抱怨的受害者心态，还是解释一下，意思就是说，不管发生任何事，他都觉得说，为什么我运气不好，为什么老天爷要对我这样？他就是一副都是别人的错，然后我才会受苦受难，我不能控制，我不能改变，然后原因也都不是我。对，这就是受害者心态嘛，不能为力啊。我觉得这种心态人就像一个黑洞啊，你跟他聊天，或是你在他身边，你会一直被拖下去啊。其实非常不好，我们自己连交朋友都会避开这种人。然后我们带学生有时候遇到这种心态的学生，我们当然是要教啦，就是要不断的提醒他说他有这个情况，那就看能不能把他点醒，因为这一关过了之后，后面学东西才会快。对，我们一开始是请这种客户戴手环，让他培养自觉嘛，让他发现自己在抱怨的时候就换手环。然后比较严重的戴手环没有用，我们就戴那个电极项圈。然后我们跟他讨论事情，他开始抱怨就电他，的确是比较快，用身体记的确是比较快。对。然后他就会被电到，他第一个反应就是说，为什么又是我被电的？就电一次。2次就学会了，对啊，这胜过以前要讲很多次。哎呦，苹果把这个教学100万秘诀讲出来，所以我们教学特别好啊，效果特别好。对，那相对这边补充一下，相对于受害者心态，我们建议的是大家要有一个赢家心态，赢家心态，成长心态可以 ，winner 心态啊，就是遇到任何事情都是我可以学习，我可以改变，我来承担。用白话文讲，就是要么爽到，要么学到。对，即使是不好的经验，这件事我没有爽到，但是我可以从这件事学到什么。
对，那怎么样不要重蹈覆辙？不管任何东西，你要判别这个女生是不是抓马的人，是不是那种精神不稳定，或者是受害者心态。就是当她在讲一个悲惨的故事之后，你就问她一个问题，关键问题，你就可以知道她是不是个危险警报的人。什么问题？你就问她说：“那你从这件事情学到什么？”然后看他的回答。不过有些人很厉害，他们还是会编故事，他们会讲很多他们学到的东西，但他们其实根本没有，因为他一直在重蹈覆辙。你会觉得他们好像一直在学东西，但是都是重复一样的东西。所以就会重复遇到渣男，就很像这个，你大学遇到一个学长，他念了7年，他就说我很喜欢念书，所以我一直念 B， 大概是这样。这听起来好像很棒，很有上进心，但他妈的完全有问题。大家还是要有这个成长心态了。对，然后像带学生的时候，我也常跟他们讲说，因为人是这样嘛，他们来上课，然后要成长，一定要做很多事，做很多事就会遇到挫折了。有时候很顺，忽然就连续一直关门。那有时候忽然就很不顺，一直都没有泡到啊，搭讪都被拒绝啊。但是其实遇到挫折的时候，才是你成长的时候了。遇到挫折的时候，你的心态会放低嘛，你的姿态会放低啊，你就愿意开始去学习啦。障碍即是道路，你顺风顺水的时候，你不会想说我需要改什么东西嘛。危机即是转机，没错。再来最后一个也是要透过观察去发现的，就是说你发现他这个人是尖酸刻薄啦，或是很残忍的啦，甚至会有报复心态的人，这个的话就是你要观察说，当然我们面对自己喜欢的人的时候，我们都是表现得很好就是你面对女生的时候，或是女生喜欢你面对你的时候都很好，但是你要去观察说，对方在跟其他人相处，甚至跟他比较讨厌的人相处的时候，他的想法是什么，他的行为是什么，因为这也会关系到嘛。假设哪天他不喜欢你的时候，他是一个好好讲好离开的人，因为他本性就是善良，还是说他就会开始找机会弄你。这个有仇必报。对。然后当你们立场不一样的时候，他就会弄死你的。举个例来说，当你跟女生约会聊到前男友，你发现他聊这个跟前男友的故事之后，开始有一些什么我跟我前男友分手啊，因为他对我不好什么的啊，我就很生气啊，聊到气到发抖。对啊，我就去这个法院告他性骚扰跟性侵害，因为我想让他付出代价。我这样做是因为他怎样讲一些理由。这个就很可怕哦。他喜欢你的时候当然没问题嘛，但假设哪一天你们分手了，所以这个其实也跟精神不稳定其实不很大，有点连在一起了。这种报复心态，报复情节很深的女生。因为我觉得人一生难免都会遇到1-2个很黏，然后会情绪勒索的女人啊。那如果你有学到那个经验之后，你之后就会避开了。那如果你是泰国人的话，你就会遇到好几个，都泡泰国人的，或者是一直遇到。我们刚刚讲的1级、2级空袭警报，现在来讲这个绿灯指标，通常不是问题，有时候甚至是好现象，但是多数人会以为这是问题的。就是它其实是 OK 的。第一个是他在很前期约会的时候呢，就跟你聊婚姻、聊小孩，或者聊长期关系相处，通常这代表对方是有意愿要认真找对象的，比较稳定跟成熟啦。那如果你也觉得对方不错的时候，因为有时候人家会这样说嘛，而且女生很急，然后就被吓跑了。有时候其实只是聊聊而已啦，至少代表他有在想这些东西，思考比较长远，其实是好现象。那你就是观察他是不是你真的喜欢的女生，因为蛮多学生会说，这个我觉得不错，可是很有压力耶。他一开始就跟我聊长期关系，他其实也是看说你有没有觉得这女生好，有的话你就多聊，他只是聊他的想法，没有代表他绑住你，一定要你怎么对，或是他要求你，当然这是2回事哦。如果他要求你要马上什么，那的确压力就很大。对。第二个是回复讯息的时间，不是秒读秒回的女生就好。其实比较成熟的人应该都可以体谅，说大家都有自己的事情要忙，自己的生活，不管男生女生都是啊。那如果说有些学生会在意说，这个女生她回讯息的速度很慢，代表她是不是跟很多男生都在玩，或者是她不够喜欢我，把她当空气指标，她不够重视我。那其实就是把自己放太大了，人家有自己的生活要过了。还有一件事情就是说，进入长期关系，蛮多学生会遇到，就是说不知道怎么跟女生沟通，女生都希望自己回复讯息快一点，对，秒回啊。其实这也是我也是跟他们说，你要学会怎么跟女生沟通，说你有自己的生活作息，你不需要事事报备，但你可以先大概沟通，讲清楚自己的作息跟回讯息的时间，或是有时候想要留时间给自己。那你也可以透过女生的回应去判断说，这个女生是不是一个懂得尊重你的人。对。OK， 如果他懂得尊重你，那这是好的。这个就是在学习跟别人沟通你的界限的一个好机会啊。对啊，所以这个是个互相的，不是代表秒回你的才是热度高，热度比较高，但是不代表他一定都要这样做才是真的对你有兴趣。对，有的女生就是有自己的作息，你要去尊重对方。好，再来是第3个，这个也是我们男生最喜欢拿来讲女生的，但是有时候无伤大雅的，就是说他们很迷信。
或是喜欢聊星座，或是人类图，或是算命，动不动就是星座命盘，怎么样？你比较有想法，对于这一块，我对这块比较想法。大声斥喝，女生喜欢聊星座，我现在已经接受了啦，跟以前不一样了嘛，现在会接受嘛，就算是一个调整啊，比较弹性的。女生聊星座 OK 啊，可是我真的会飘走我就不知道感觉就会放空。OK 了，这个如果女生跟你聊星座的话，不要把它放太大，不要觉得这女生就是很笨或很蠢。不要觉得对女生来说，它是一个有趣的话题啊，这样去想，因为很多男生他们一听到女生聊这些，他们就受不了。对了，就觉得很迷信，或是这根本就伪科学，你为什么要去看这些东西？但其实对女生来说，她觉得就是个有趣的东西嘛，很有趣的话题的。不要翻白眼。对，然后也不代表她这样，她就是一个什么很蠢很笨的女人啊。你把它当成一个破冰的话题，或者是迅速拉近距离，因为你聊星座，你很快就可以聊个性，交换价值观。你是什么样个性的人？然后女生都会讲说啊，因为我是什么什么座啊，所以我以前怎么样。你还是很受不了对不起，咋没有？超好笑！我上次遇到一个人，不是就星座后面会接血型吗？有个女生就跟我聊，她就想说她是什么星座，然后她以前一直以为自己是 B 型，因为她妈跟她说她是 B 型，然后就去查，她就觉得我是 B 型，然后到最后她长大了，她真的去抽血，发现她根本就是 O 型，但是她从小到大以为自己是 B 型，然后就说B 型这些我就是这个个性的人，她就说原来是这样子啊，我就是太相信我妈，所以我被塑造成 B 型的人。不错啊，她知道啊，这个叫什么？自我实现的预言，因为你从小就在看，你就相信自己是这样的人。如果你也相信的话，对你长大就是变成这样的人。所以反过来说，这些东西就完全都不准啊。对啊，你就是把一个东西套在这边，然后不断的去自我印证嘛。但是呢，女生喜欢聊这些，不代表她不好啦。你就把它当做是她其中一个兴趣，可是这不代表她很笨，就她不是个好女人。除非她过度了，我们讲的是过度迷信。对啊，那就是可能之前有学生遇过，还是前女友是迷邪教，那就真的会影响到他们两个的感情生活。对啊，那种去他家里，他还会画那个有一个祭坛的那种，那种小心啊。那真的很可怕。对，那就要避开了。那恐怖片才会有啊。对，好，所以这个是我们所谓的绿灯指标了，没有那么可怕，不要过度放大。还有再来补充一个刺青刺青跟短发啦。可是这个就是这种很旧的红药丸社群会讲的对啊，刺青跟短发的女生不要碰啊。但它这个我是觉得完全没有根据啊。但是刺青的确也是要分程度啊。比如说其实现代很多女生都会刺，但是就是刺那种小小的那种刺青，可能刺在锁骨、刺在手指头，或者刺爸妈生日一点点数字或日期，对吧？爸妈生日那种，我就觉得这还好啦。你要注意的那个刺青是那种雅库萨的刺青。雅库萨是什么？黑道啊！雅库萨就是这种包手包腿，然后大背观音那种。你要注意的是这种啊。你觉得风尘味比较重？对，或者是它刺到有点成瘾的，有时候刺青也是一种瘾，你知道吗？真的。你当然就是那种你包到后面就是就跟买衣服一样嘛，想再买一件这么对，想把它刺满。那个也算有问题吗？我觉得那个他的那个情绪化可怕程度会加剧啊。对啊。刺青可以，但还是要注意一下数量，然后看他刺青的原因，还有风格是什么，然后有没有刺到上瘾。那短发我觉得真的就还好了，短发也是流行改变啊。还有时候是女生自己的美感吧。对。其实女生喜欢你都会问你要留长发还是短发，他们有时候自己会想要染剪短发。但是如果你说喜欢长发，我遇到女生通常他们还是会去留长发。那代表很喜欢你。对啊，其实他觉得长发很热，洗头很麻烦。因为我听过一个说法，我觉得很棒，他妈妈是剪头发。他就说：“年轻女生就多留长发，因为你年纪大，你头发比较稀疏啊，所以你一定会剪短，就跟那个阿朱妈一样。对，所以他就说就是都留长发，趁有机会。对，我觉得这个理论蛮好的。对，所以我就觉得女生就还是留长发。但是现在女生会觉得很麻烦啊，洗头很麻烦啊，然后很热啊。”就是风气蛮好一点的，就是 OK 啦，这的确长发比较有那个女人味嘛。对啊，但的确有一些人是短发好看，这也不反对。然后他也不是一个他如果短发他就已经不好的指标。讲的是奥黛丽·赫本吗？对，短发代表。对啊，那今天这个红旗指标的分类就到这边，大家觉得呢？我们也来留言室，大家觉得还有什么重要的红旗指标？我们没有讲到的，其实超级多的，有很多我们没有讲到，都在这个炉边谈话第2集。我们全部列出来，我们要列出地狱王母有哪些指标？地狱王母听起来很像一个什么恶灵古堡的这个，不是恶灵古堡，是沉默之丘，沉默之丘里面会出现的怪兽。地狱王母终极 BOSS 沉默之丘，自己讲完自己笑。
这么开心的？就是你跟女生约会嘛，然后你莫名的 K 秋了，那个就叫沉默 K 秋。没有，就是你跟他聊天聊得很开心，聊一聊之后，突然就是你眼睛有光发光看着他，然后不讲话，然后女生说：“哎，你怎么沉默不讲话？”就说我 K 秋了，沉默 K 秋，或是大家在下面留言，你有没有沉默 K 秋的经验？然后女生听到就会脸就会红，哇，好开心哦，挣到你 K 秋这样。留言留你沉默 K 球的经验，或是你觉得有哪些红旗指标你觉得很重要，或是有哪一些你觉得不解的行为，到底是不是红旗指标，想要讨论的，也可以在下面留言。好，今天谢谢大家的收看。然后，如果你对于这个你的感情生活不满意，就是说你已经单身很久了，母胎单身啊，或是可以遇到女生你都不够喜欢啊，或是之前交往的经验不好，不知道怎么样去找一个更适合你的女生，你都可以加我们的 LINE， 我们提供半小时免费的这个课程咨询，会跟你讨论一下你现在的感情状况，或是你该做什么改变，才能遇到你想要的这个对象，或是你想要的感情生活。因为你可能想要跟很多女生有短期关系嘛，然后也会推荐你适合的课程。OK， 那今天的分享就到这边，谢谢大家，拜拜，拜拜。